回到主题了。那老师，那既然你的假设是跟面积有关嘛，那我们就来看面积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怎么证。就是三角形内部有一个点，好，那希望用 A、B、C 这三个点坐标将它的坐标写出来。那我现在先提供你的面积关系，就是 AB 的 dk， 好，就这样。那我们想要这里，那我们先把我们要这里的结果先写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要这里出来的结果叫做 P 点坐标，其实就是把三个比例加起来。分支，我们以前分点坐标就是左边乘右边，右边乘左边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交叉相乘的效果。现在数字这个 m 也是有交叉，只是它交叉是交在这 B 还是 C 啊？就没有交叉，因为都跟它连在一起，所以跟这个面积没连到的就是可以，所以我们得到的那就是 m， 那 n 就乘上 b， 那 k 就乘上 c。好，我们要证明这个公式是对的，就是说 P 点这个坐标是可以借用 A、B、C 这三个点坐标，透过以面积比例做这种调整，把它调整出来。那我们要这样证明这件事就 ，OK， 可以吗？好，那要证明这件事情呢，我们需要一点点你国中那个辉煌的时代的能力哈 ，OK， 你国中曾经很厉害，知道一件事情，叫做三角形 ABC。如果这里有个珠，你可以知道三角形 AB 珠的面积，比上三角形 AC 珠的面积。会等于 B 柱比 C 柱，这里国中知道，左边的面积比右边的面积会等于下面两个边长比，这个都知道了。因为它证明的话怎么证呢？就画一个辅助的线，说这个就是高，所以这个面积等于底乘以高，这也底乘以高，它高一样约掉，所以大家就等于切到底，好 B 好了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在这里再写一个 P。好，那 P 点呢？找好之后呢，我们把它连起来，我们可以得到三角形 PB 珠比上三角形 PC 珠。这两个三角形面积比，刚好也会等于 B 珠比 C 珠，这道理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只是要利用最后我们在国中1年级下册最后一章有教你的东西，叫做差比特性。好，那国中1年级最后教了个差比在教什么？他说，如果这个比这个等于它比它。这个比这个也等于它比它，那么这个时候它减掉它，比上它减掉它，还是会继续等于它比它。那你可以怀疑这句话，那这句话不用你怀疑，因为我直接实际证明给你看。来，请问下20比上16，好，我们的脑袋知道它是几比几？5比4啊。好，那请问下5比4的东西等于15比多少？12，是不是也是5比4？这个也等于5比4，这个也等于5比4，好，你看20减15比上16减12，有没有继续2比4？5比4，有啊，这是差别。那为什么这个现象你回去国中你自己再想一遍，你会发现其实这叫做分数的减法，减完之后答案还是跟这样公理，还是会对。OK， 这是差别，我自己回去试试看。好，所以我们确定这一件事情是没错的，所以我要得到这个结论，这个结论就是黄色减掉橘色就是绿色。绿色三角形叫做三角形 ABP， 比上三角形右边这个叫做 AC 平，它减掉它就是三角形 AC 平，其实也会继续等于 B 柱比 C 柱，就这样。好，而不是你的直觉感觉，它减掉它比上，它减掉它就会等于它减掉它比上可以等于它，不会啊，那是零比零啊，当然不行。OK， 可以哈。所以我们现在有这个结果了哈。那有这个结果，我们现在回来要证明这个，所以我们要怎么证？我们就要来证明 P 点。怎么样用3个点写？好，可是问题来了，我们还是不会3分点，所以我们先降为2分点，所以我们延长 AB 这样子线，交到这个点，好，我们给它叫做 P 点。好，所以我们的题目这里开始，延长射线 AB 交 BC 与 D。好，因为你国中的能力，所以你可以确定一件事情：BD 比上 CD 这个线段，这个线段比上这个线段，其实就等于刚才讲的这个线段比上这个线段，也会等于这个三角形比这个三角形，就会等于 K 比上 N。好，这是国中讲告诉你的，面积比例会等于你的边长比例。好，我们都得到这件事情，所以呢，我们的第一步已经快要完成 K 比 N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大胆地告诉人家，你的 P 点坐标就是 K 加 N 分之 N 倍的 B，
加上 K 倍的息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T点坐标帮你写好。好，那写好之后呢，我们要想要找的是东西的 P 点已经离我们很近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的 P 点现在就在我的延长线上，也就是在这条线段上。我的 T 点坐标已经有一个呈现的方式。那我现在 A 点也在这里。那我只要知道这一段比这一段几比几，我就继续用我们以前学的分点公式就可以。所以我现在想要知道这一段比这段几比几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我们的想法写在旁边好。所以第二个动作，我们在做的是第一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都可以记得好。那第二个动作呢，我们要做的事情是，开始请你帮我找线段 AB 比上线段 PT 是几比几。我想要找这两个比例。那这两个比例题目没告诉我，但是我们国中的能力告诉我，线段的比例刚好会等边际比，所以我就找了两个三角形来代替它。第一个三角形叫做 ABB， 第二个三角形呢叫做什么 PBT， 我就写好。所以你要问我这两个线段比，它目的是为了等一下要做分点公式，那我就找这两个。而找这两个时候，你自己眼睛有看得到，面积现在可以叫做 K， 可是这块面积呢，好像在 M 里面，但是不是整个 M， 是几分之几个 M。这个时候就看到下面刚才的 K 比 N 很有用，它刚好是 K 加 N 等分中 K 等分的 M， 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它是 K 加 N 等分中的 K 等分的 M， 好，就这样。所以你说这个边长比的几比几，我用面积比。那面积呢？现在知道这一块是 K， 那这一块应该叫做 M 里面的一小部分。怎么样的部分？这么多的比例的部分，就写好了。好，写到这边，我现在需要的东西就是这个比例太少，所以我需要比例可以约分嘛，对不对？那我约分很好约啊，这里有 K， 这里有 K 都会约分，好约掉1。好，这里有分母，这里没分母，我把分母乘过来好不好？可以。就可以得到 A 加 N 比上 M 这个比例就出来了。好，也就是什么意思？这一段比这一段等于 K 加 N 比上 M 这个比例。好，线段比有了，好，分点公式能不能完成？可以，所以我们的 A B 快结束了。T 点坐标等于这个比例加上这个比例。分之这个比例交叉乘上 A， 这个比例乘上谁 ？T 这个坐标，而 T 这个坐标，我们刚才已经有先 standby 好这个写法，等着拉进来。这个时候一拉进来，分母已经写好，叫做 M 加 N 加 K， 好写好 ，NA 抄上去。K 加 N 乘上 P 就是 K 加 N 乘上它，那它的分母早就准备好要跟你做什么约分的动作，好，刚好完全抵消，所以把分子抄一遍。好，证明第二遍，好，解完了，这样问题。好，这就是三分点公式 ，P 的图案，再可以啊。好，我看一下，这里就写好。那这样范例5我们就可以完成重心的部分，因为重心部分其实面积1比1比1，或者是你就想把3个坐标加起来除以3，这个效果也可以。好，可是呢，我们要把它把三分点公式应用在哪一种心身上呢？应用在内心身上。所以我们看一下类题1这个题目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写类题，写类题1把其他我讲。好。好，到这边可以了。我的证明就算到一段落了。可以啊。这样看起来，老师上次讲的真的很快。啊？上次讲的很快哦，所以这次讲比较慢哦。就跟你说嘛，我上次有点怪怪的，重心。但是小老师要提醒，小老师是做什么？
觉老师怪怪的，就老师你是不是怪怪的？喝口茶吧。老师我帮你倒水，这都可以啊，帮我踩刹车一下。这样不好意思就好。来看一下这个问题。好，那我再讲一遍哦，这个公式真的很重要，它的重要性呢，大概就是你一直到3年级考学测的时候，其实这个公式呢，它会帮你很多东西的写法，因为这个点坐标它竟然可以靠3个点帮你合成出来，其实这个跟空间向量的特性很像，因为空间呢，我们有3个向量要合成1个向量，所需要的就是一个比例，而那个比例呢，我们最常见的就是面积比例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为什么老师，那我现在在求直线，为什么要学这个？因为我刚才讲过，我们现在要用你该有什么特色去呈现你的图形。那请问一下，这面积比例不就是一种特色？我们就是用这种特色去写，所以我们要在这个方法里面去学一种直线，一种圆，一种东西，OK， 比例也是一种图形的特色 ，OK。好，那我们解最后一个题目，我们就要记直线了。好，那我现在这样讲解完，你要会一下。好，那内心这个面积怎么做？我不写过程，我只写想法。那个想法就是三角形 ABC。如果你真的是该死的内心，内心叫做 I， 对啊，内心名称叫 I。那我们从国小，我们不是国小，国小没那么厉害。你国中就知道 I 这个东西其实是用什么线教出来的？角圆线啊。那你知道是角圆线，可是问题是你会找角圆线吗？不会啊，所以你要找那条线是你找不到的线，不是你找不到，是你没有能力找到，因为你现在能力不足，你只会找线，可是角圆线也是线，你就是找不到。好，所以这就是一种几何特性。你虽然想到这个特性，它是角圆线的焦点，这个特性，但是你就是找不到这个特性的方法。所以这个时候你要开始找另外一个特性。请问一下，内心它能创造出来的第二个特性就是内心是内切圆圆心啊，虽然它这个看起来很不像内心，我把它移动一下，让它像一下内心啊。这个内心世界 ，OK 好，这个内心帅了，我有像了哈。好，那内心它之所以内心是因为它是属于内切圆圆心，它可以有一个内切圆，帅。所以我可以教电脑后了，算了，所以多录一下，电脑画一下吧，耶。真的很不内心 ，OK 好。好，内心好。这样超改。随便啦，感觉对了就好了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个内心，所以内心它是一个内切圆的圆心。那它拥有的几何特性，除了是用角圆线找到之外，其实它另外一个特色是找到之后，它可以到3边怎么样？垂直距离相等。而这个垂直距离相等呢，造就了另外一件事情。这里3个三角形的高一样，有等高，因为它的高就是内切圆半径，对吧？好，那这个我们上次在教三角测量有学过的哈，内切圆半径怎么找？好，老师那高一样，那请下面积就要用靠什么来比？边长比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发现，你今天高一样，所以这个时候这3块三角形的面积，其实 A 比 N 比 K 其实就是边长 A 比 B 比 C。所以请你把三角形 ABC 的3边长，请你把它找出来就好。所以请你先把 A 这个小边长找出来，也就是 BC 边。好，那 BC 这个边怎么找呢？好，你自己看一下公式嘛，我们有2点距离公式，所以 A 点23 ，B 点83，我用想的就知道它是6啊。别看错了，那是 AB。AB 的话，现在找到 AB 就写到6。那 BC 的长度呢是83到29，所以出来是，这是6跟它2，这是6跟它2。那 B 的长度就是 AC， 好，那 AC 的话是23到29，好像66。好，6跟它2，好，所以请问一下这个面积比例是不是就是边长比6比6比6跟它2？那基本上我约个分，其实就是几比几，跟它2比几比1。好，我就比例好了。
所以我找到的另外一个几何特色就是那个点，它能让这里面的三角形面积比变成根号2:1:1，而能这样子满足的那个点只有它而已。你想一下有没有第二个点？但是不可能的，你自己想。OK， 找不到。然后既然找不到，这个时候你的 i 点坐标就写好，因为我们学过这个特色叫做分点公式，叫做根号2加 b 加1分之根号2倍的 a 点坐标。加上1倍的 b 点坐标，加上1倍的 c 点坐标，好，所以答案就出来。所以这个答案的坐标很丑，有分号的，但是我们写好。你说老师怎么写坐标？就把 x 坐标带进去，算一算就是 a 坐标 ，y 坐标带进去那就是 y 坐标，那 x 逗点 y 就对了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讲一下它后面解答这个答案写错了，我改一下是8减3根号2，不是8加3根号2。我答案海量资产写8点3根号2，答案在那个后面，自己看一下。OK， 没有。好，这样算高一段落。没有。好 ，A 题交了。那交完的话，我们趁这个机会来，你会正的吗？反正我就教了那个技巧，那请问一下这一题你会不会正？我们正第一个好不好？想一下你会不会正第一个？第一个应该比较好正。这一段分支这一段乘上这一段分支这一段乘上这一段分支，为什么等于1？只要这里三角形有出现3线共点的特性，那这一条线的 P 点跟这条线的 Q 点跟这条线所造成的 R 点，就会产生这个白色的现象。好，请问一下为什么？好，那怎么证呢？其实我们刚才在证3分点的第一个国中阶段的那个差比现象。就是证这一题的关键，好，所以这里也帮我写上甲乙丙丁戊己。也就是说，我今天要叫你证明边长的特性乘起来会这样，是要利用面积来证明。因为边长比等于面积比，老师我哪有看到边长比有啊？这个分之这个除以这个就是比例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现在请你证明这一句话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的证明就写上去左式。等于，好，我要证明左式最后是1。我们左式经过运算之后，最后会变成1。好，那我怎么证明呢？所以先看第一个分式哦，那个分式叫做 RB 除以 AR 嘛，对不对？就是 AR 分之 RB 嘛。这个分之这个，请问看这个分之这个的线段不就是甲分之乙的面积吗？我这样写有没有错？好，那甲分之乙的面积好。那 BP 分之 PC BP 分之 PC 的话就是丙跟丁的面积，我这样写没错吧？那下一个呢？老师 CQ 分之 QA，CQ 分之 QA 的话就是5跟几的面积。好，这样。啊，请问一下，这样会让你想到1吗？想不到，如果想不到就我的甲乙丙丁戊己跟己，甲乙丙丁戊己6个字我都写上去了，都没有重复，连约分都不能约，是怎么约？对啊，所以后来我们就觉得好，你把我的面积写成这样的比例，把边长写成面积比，写这样根本没有帮助，所以我们决定，原来不是要看这个面积，而是要看戊加己这个面积比上丙加丙这个面积。就像甲比乙的面积，这一块面积比这一块面积有没有等于这一块面积比这一块面积？有吗？我们刚才在证明就是在证这一块，我们在证差比。好，那如果我这样换的话，那请问一下，你把丙丁这一块怎么换？丙丁就换成甲加乙比上的，丁的话就是上面的戊加己。好，你开始可以笑了，为什么这两个在约会？最后一个东西放上去就约完。好，戊加己，戊比上己，好，戊的话就是丙加丁这个面积，比上己上面就是甲加乙。所以这个时候总共大功告成。你刚才不能约，我现在可以让你约。我怎么约？甲加乙跟甲加乙约掉，一样嘛。啊，戊加己跟戊加己约，丙加丁跟丙加丁约好，所以答案出来多少？1等于60，好，这个。OK 好，那这就在这里。好，所以请你一样画物证明下面的黄色那个式子，它也是用一样的技巧，只是你
你要用绿色这种面积来比，还是用黄色橘色这种面积的比，你自己要去做取舍，怎么样做会比较好？有可能有一部分是用上面的，有一部分是换成下面的，这样你才能完整的把它消掉，这是它的技巧。哦，所以这是一个面积跟边长关系的一个综合应用。哦，那这个技巧刚好是3分点刚才有用到，所以我再提一下。好，那这个结果出来之后呢，也可以帮助我们接下来2章啊，第3章跟第4册第1章可以如鱼得水了。哦，好像有很多东西都跟它有关。OK， 看看啊。好，所以黄色这个就可以继续试试看，尝试一下。我不要说全部都我讲，这样你就没有表现的机会。